斯巴鲁森林人新车拆解的下，在上集中呢，我们对斯巴鲁森林人进行了全拆解，给大家汇报了一下这个车的内饰材质工艺。不知不觉说多了，所以我们只能把这个斯巴鲁拆解呢分成2集。那么下集的时候，我会给大家主要来关注这个车的结构、用材跟安全性相关的一些这个核心的事项。但是我跟大家说呢，实际上这个车发动机在往下搭之前，我们还拍了一段视频，就是发动机在车上的时候。咱们接段视频，咱们先看一下发动机跟四驱的布置。这个水平对式发动机呢，是斯巴鲁一直在采用的一个技术，非常的经典啊。但是它好在什么地儿呢？咱们先把这个发动机盖刚打开之后，一看这发动机舱里头，这发动机整个位置低，好像这发动机怎么是往外摊的？如果我们正常发动机的话，甭管是横置跟纵置的，它是上下结构，曲轴箱在底下，它是上下高，所以往里头一放的话，一定是比它的更高的。这像摊大饼像摊开了，水平摊开，所以它整个重心就往下低了。那么这有一个好处，就是如果在碰撞的时候，对上面侵入少，那么它直接可以往下走。那么对于这个舱内乘员的安全性来说会更好，这是天生带来的。那么接下来我们让技师把它抬起来，然后把它底盘悬架结构拆下来之前，我们先在车上看一眼它底盘四驱系统布置是什么样的。好，这车挑起来了，我们趁着这个把护板摘了，然后我们悬架结构我们没把它完全摘掉的时候呢，给大家去看一下这个车的底盘结构。这结构里头就是它著名的叫水平对式发动机加四驱，看这四驱怎么实现左右对称的，这个跟咱们日常见的不一样。刚才发动机咱们看到了，发动机本身的位置比较低，从发动机出来之后有一根轴，这个轴呢就奔后面啊，这个还是发动机啊，出来之后就在这个位置上面，这是 CVT 变速箱。这个 CVT 变速箱里头这进来的这个输入这根轴跟往前输出的轴是上下关系的啊，所以它从轴向来看还是对称的。那么上面的这个咱们发动机进来的动力到 CVT 变速箱，CVT 变速箱直接呢在下面这根轴又回到了往前的前轮驱动的那个出来那根轴，从这儿再出去，然后呢再往后，咱们看到有一个湿式的多片离合器式的一个扭矩分配，它再接一根往后的轴，然后继续往后看，这个轴在这块能看出来了，因为之前那些轴全在这个护板的后边，从这儿看起来，这根轴一直往前走到这个位置上面，这个是后轴。到后轴进这又是一个差速器，把这个动力分到左右，然后这也是对称的。这套底盘系统呢叫 ACT4，在斯巴鲁车型里头，如果是 CVT 的，就是绝大部分都是用这套的四驱系统的。那么看完这个发动机跟四驱布置之后，我们请技师把它完全搭下来。我们还有一段视频，咱们看一下那个发动机被拆下来之后，这个水平对式发动机到底是一个什么结构的。咱们刚才在发动机舱里头看到说，这发动机好像不高，显得比较扁。发动机总成和变速箱总成搭出来之后呢，这果然扁吧，整个这个上下这位置扁，横着宽。这个它是水平对置的，两个缸是这么对着的，活塞是这样运动。这个位置实际上就是那个曲轴的中间那轴的位置，所以从这儿开始往后是有一根轴线一直往后延伸。咱到侧面来看就能看出来这个扁的感觉和效果啊。这气缸在哪儿呢？气缸在这个位置上，这是1个2个，咱能看到点火的地儿啊，1个2个。这块是凸轮轴，进气在这块进来。它这个轴怎么来走的呢？它是从前面我刚才说的曲轴的那个轴线点往后延伸，在这块进入变速箱了。这地方是变速箱总成，它是上下结构的非常清楚啊。这边是上面的结构，下面的结构，它这通过变速箱把力往下传导。这个位置呢还会接一个开放式差速器，差速器呢会把动力向两边分配，就是往2个半轴分配，那么2个半轴就天然的是等长的。然后在这个位置往后呢，变速箱往后这个地方是一个多片离合器的一个扭矩分配机构，在这个位置上面，所以它这块动力到这儿的时候，它会按照40跟60的初始的比例来进行分配，前面是60，后面是40。然后呢，这块还会有一根轴往后走，动力就会往后轮驱动。当然，这个地方的扭矩是可以进行调节的，所以它这个机构看起来是非常清楚，而且很有那种机械美感。因为我们比较喜欢对称，我们中式建筑也好，还是我们的这个传统的逻辑上来好也好呢，认为对称是美的。所以这发动机一摘下来之后，尤其是跟自己的变速箱总成还有旁边的悬挂系统一结合在一起，觉得特别平衡。这种感觉，这种平衡感觉会带来更加平衡的操控，这也是带来物理学上的好处的。
好，这个发动机的水平对置结构呢，我们再把上面的管路、把进气排气机构拆卸之前呢，能看得很清楚，就是一个非常清楚的对称结构。但是现在我们已经把它拆解了，已经能看到里头气缸、活塞，能看到里头那个样子，水平对置。其实真正的发动机缸体呢，如果把它全拆下来之后，缸体其实不大。发动机的活塞呢是水平对应的布置的。稍微有一点黑，不能叫积碳，就是发动机的活塞上面有点黑，基本就是这样一个情况。这个我现在呢进入咱们的一个正题，就是关于这个车的结构上面有一些什么点要关注。因为现在已经很清楚了，把发动机搭出来之后，把里头的内饰全拆出来之后，就可以看到白车身了。看到白车身之后呢，就能把很多的结构看得很清楚。先说一个结论啊，这个车在北美的 IHS， 也就是咱们中保研就是学的那个版本，就是北美最严格的那个，就是美国高速公路保险协会那个碰撞，只有一个项目是关于灯的一个项目是得的不是 G， 得的是 A， 其他项目都是全 G 的，所以这个所谓碰撞结果上来看是非常好的。那么我们说看这个碰撞，那么前保险杠蒙皮咱们不说了，保险杠或者是这个前面的发泡和吸能盒，这些都不重要，哪些重要呢？是不是我现在手摸这个位置重要？这是那个水箱框架跟翼子板安装梁的一个闭合的过渡，这是一个这框架，这个是不是能够说有倒立结构呢？这左右都有，但其实它并不是最关键的。你拿手一摸，这就是比较薄的，而且拿手一掰就能掰动，这就是一个这个闭合的框架。真正要重要的，要把这车升起来，咱们要看它的最硬的部分，就传力结构是什么样，它怎么设计的。那我们请我们的技师把这个车升一下，咱们再看。好，我们把这车升起来之后，你就能看到这个车的力的传导结构是什么样的。就是我脑袋顶上就这个梁，这是主纵梁，前面连接的就是这个吸能盒啊，什么前面的这个保险杠啊，力呢主要是从这儿来开始传递的。它上面这块梁呢，这儿有一个道梁，这叫翼子板安装梁，它之间是有一个联系结构，把它进行一个闭合的。这个实际上是一道小横梁啊，进行闭合。去年我们拆迈腾的时候，我们看到的翼子板安装梁就在轮胎靠后一点，而且它是扶搁着的，所以它就会有问题，就先撞轮胎后撞梁。那你等于是先碰软地方，再碰硬的地儿，那它就不对了。但你看这个位置呢，它的位置在轮胎前面，然后呢两道梁，如果是40%的话要碰纵梁，25%的话要碰翼子板安装梁。如果撞到轮子的话呢，这轮子会往后走，轮毂呢会碎，它会泄力。再往后走的话，就会撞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实际上是全车的安全性最重要的位置，就是 A 柱和下门槛结合这个位置上面，这个位置一定是最硬的。那么从这个位置往上呢是 A 柱。A 柱它用了980兆帕的高强度钢，从这儿能看到，就是它安全碰撞的时候呢，结构是第一位的，然后是用材，然后才是其他一些辅助的一些方法。那么往后看，如果我们看结构的话，通常车如果纵梁往后是一边两道，是一个叫矩形结构，门槛这是一道，然后这块纵梁这是一道，两道梁，通常都是这样的。包括森林人的上一代，第4代森林人也是这样的。但现在我们现在这款车就是在北美 IHS 做特别好的测试结果，这车里头呢有一道非常罕见的，也是在新的平台上面增加的，就是这一道梁。这是一个类似于 Y 字往外撇的，而且一直延伸到后轮前面的一个完整贯穿底盘的一道纵梁，而且非常粗啊！而且呢，它在这个位置上面用的是1470兆帕热成型钢，那就意味着我们的传力的结构比原来要多了一道非常粗的梁，而且里头的材料也用了非常好的材料，那么它获得非常好的碰撞结果，也就是属于正常了，就是它有结构跟材料都保证着了。当然，我们在这里头我发现一个有意思的东西啊，我现在拿手摸这个位置上面，这是这个主纵梁上面，我想找那个悬置，我看发动机是安哪儿了，我找半天没找着悬置。后来我才想，原来这个悬置不在这上面，是在副车架上面，这个就太有意思了。刚才我们说这个发动机，我们拆下来给大家看，那个发动机结构很扁，说这位置很低，而且呢，它有一个特别好的自带的属性，就是它可以安在副车架上面。什么好处呢？副车架大概在这个位置上面，这个高度，如果一撞的话，就直接往下走了。一撞，你从前面这儿来，发动机直接往下走，往下退。那为什么横置或纵置的一般发动机要装在这个主纵梁上呢？就是因为它重心太高了，它想装低了之后，它上面头沉，车一开起来之后呢，上面头沉它就晃，那就没有办法放在副车架这么低的位置上，它必须得装到这个中间偏上的位置上面，才能让它有稳定。
这是没有办法才装在这个梁上面。如果能有办法的话，一定是装在副车架上面，它重心更好。所以这个是我们没有想到的，就是我看到这个结构的时候才看到，原来水平对置发动机对于碰撞来说带来那个天然的安全性，还有一个点就是它装在副车架上面，而不是装在主纵梁上面。那我们看完了这个车的咱们叫纵向受传力的结构的话呢，如果侧碰的话呢，要看横向传力结构，就是我们把这个车放下来之后，我们看内饰部分它的横梁是怎么设计的。好，我们让技师再把车再放低了，咱们再看车内，就能看到它的横梁结构。横梁呢，这是一道，这是在前座的下部啊。碰撞的时候，咱们甭管是装 B 柱还是装下门槛，让这个横向位置没有位移很重要。这是一道，这是第二道连接 B 柱的一个框架。第三道呢是在后座底部有一个横梁，这是1、2、3道横梁，这都是980的高强度钢形成横梁，所以它就形成了一个高强度的环形车架。这种结构呢，它就必然会带来好的这种碰撞的效果。所以我们看这个车在北美 IHS 能够获得这个全季的通过啊，全的优秀的通过，确实是比较难得的，在安全上很好的一个车。当然了，这车安全性其他有一辅助设备，比如被动安全上还有气囊和气帘，这就是气帘，咱们从这儿一摸能摸到这气帘。这个位置是我们拆解很多车气帘最长的。A 柱已经过半了，我们看到很多车那个前气帘大概就是 A 柱一半还弱一点，这是特别长的。而且我们看到这个后气帘是完全遮蔽了这个后排座的整个头部空间，到非常厚的位置。C 柱的三角窗往后还有侧气帘呢，所以这点呢就能看到被动安全里头一些辅助设备，比如气帘采用呢就是非常到位的。而且这车带吸附气囊，刚才我没说了，顶部上面就是气囊这位置的弱化线啊没做，也是多说一句吧。说这么多关于安全性，那么咱们在这个位置上，其实还可以给大家介绍点这个车拆下来我们看到的一些隔音。这隔音呢，前面是这个废仿毡的隔音，这里头垫了皮油发泡。咱们在风窗下面那个隔音那块，然后我们再看这块呢，是用那个叫 EPDM， 实际上就是一种橡胶材质，在底下加皮油发泡的，也有叫坦皮的这种东西做了覆盖。当然这个东西没上前风窗隔音垫，有些这个就是做的比较充分的，就是在风窗隔音垫上也同时用这个 EPDM。当然我们看到底下地板上面用的隔音阻尼呢，类似于灰色的，上面有纹路的，这是水性的，就是在车身涂装的时候呢，类似于挤牙膏似的给它挤上的，做的水性的这个隔音阻尼。当然这个就是这个普通的隔音阻尼粘上的，它是两种阻尼都在用。还能看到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看到后座走一步，来。这个位置，这个机构不是很常见的。这个机构实际上是后排座椅可以调节的，就是这个调节机构，限位跟调节，这个是增加了功能，后排座椅的这个俯仰的功能，然后会带来好的地方。当然，这个后面也该加的一些水性阻尼啊，也都加了。基本上呢，从车内来看呢，大概是这样。那我们也把这个前后悬架我们都拆下来给大家看了一下，结构上是比较常见的，前麦弗逊后多连杆。那么材质呢是钢的材质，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车，我们看完之后，我看了底下的那个防腐的部分呢，它有涂防腐胶的地方，有做密封的地方，但是它没有做空腔注蜡。这个日系产品里头好像不太流行做这样的一个防腐，但是呢，从防腐来说呢，空腔注蜡这个是它没有做的。有一个地方就是我们在看这个位置，这是那个后面那前视通风那个口呢，感觉有点小。不知道是不是效果能够实现，但我日常开的时候，因为我是夏天拿到车的，我觉得空调还可以，但是我前排开这个，如果前置排风效果不好的话，可能会对后排空调有影响。但是我没坐过后排，所以没法评价啊。但是只是有一种感觉。所以我们那车把内饰拆掉之后呢，咱们看里头的白车身部分，最主要的还是关注了整个车的安全结构，尤其是从 B 柱到横梁上形成了完整的安全框架。还有整个这个车的主纵梁形成了一个完整别克框架，所以这个车的在结构上的这个特点呢是特别突出的，就是对于安全的这个重视程度。另外呢，我们这车呢，这个因为亮出白车身之后，我也考察了一下这车的这个焊装工艺，然后焊点啊，这个焊缝啊，那么比较常见的，比如说我们这门边的焊点，这门边焊点是3层点焊，而且焊的效果非常的。就叫漂亮，但有一个地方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在这个门框边的焊点呢，它有一部分的这个焊点是很密的。我们通常大概35到41个焊点就够用，但是它有一部分我大概18、20公分，中间有10个焊点，就是
能看出来呢，他可能在做自己的模拟或应力计算的时候，或者碰撞的时候，发现这个地方需要加强，所以他就让它多焊点，更结实一点。在焊装的过程中呢，也可以能够感受出来他对这个安全结构上面的一些重视，就是焊点我也该密的地方给你密一点，它比通常的35到40毫米一个焊点呢要密很多，20公分呢有10个焊点，大概在 A 柱到顶棚之间的这个门边，我相信其他地方也有，这个是为了能实现更好的结构强度的事儿。这里头呢还有一个有意思的地方，就是我们在这个门框边上看到这一个窟窿，这窟窿很大，我原来以为是下工艺孔，是一个看里头锈不锈，但不是，它是有功能的。它对应在门上面有一个铁疙瘩，正好能够进去，它是类似于一个锁扣，它是有功能的。什么功能呢？就是如果这车在碰撞的时候，这个锁扣呢碰撞或者翻滚的时候能让这门不打开，它锁住。但是如果碰撞完结束之后呢，它让那个门的不走形走到你门打不开，就是这样的一个功能，就这个锁扣的功能。所以它虽然很简单，但是呢它很实用。这回拆解这个斯巴鲁车型的时候，我一个比较集中的感受就是它里头用了一些简单聪明的一些方法，但是工业设计上有些可能企业觉得它难看，我绝对不使。但像这个日系企业呢，斯巴鲁呢比较要实惠，要这个效果，它就使了，就是这个。那我们把上下集呢，我们做一点小总结吧。好，到这里呢，我们斯巴鲁新车拆解的内容就告一段落了。我们用4个月时间对斯巴鲁森林人进行了深入的研究，那么到最后把它全拆解。这个车呢，在我们手上4个月当中呢，我是日常在开，在日常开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产品对我的印象就是操控性好，整个动力匹配的平顺性好。但是有一点遗憾呢，就是动力性呢弱一点。这个2.0自吸加 CVT， 也就是如果你想提速的话，稍微肉一点，就是这么一点遗憾。但其他的给我带来的整个驾驶的感受呢，还是很不错的。这个产品里头有一些很让人惊喜的地方，比如说我们在空气质量测试中，它得到了全通过的成绩啊。比如这个车的 ISS 系统是比较好使的，简单聪明。比如说我们拆解的时候发现这个车的安全的构架、安全的结构是非常的做得到位的。我觉得这些是我们在这个4个月中对这个产品深入了解的一个收获。最后给大家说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就是斯巴鲁森林人使用维修成本是不是很高？因为这个车我们持有一段时间，然后我们呢在买车的时候是有一个优惠的，这优惠实际上是15次75000公里的免费的保养。那么如果算下来的话呢，那实际上是比较合算的，会给你省很多钱。这个是给大家汇报的。其实总结一下呢，就是这车是一个挺好的车，就是很多时候呢以讹传讹，大家把这车呢就是没有特别理解这车的特点，所以我们通过这个4个月时间，而且把这车新车拆解呢，我们对这产品呢有了一个比较全面的认识，也希望大家能够通过我们这个汇报，能够重新认识这个产品。那我们这个对于斯巴鲁森林人的新车拆解的全部内容就到这里，感谢大家4个月来对我们这个内容的持续关注。那么未来呢，我们还会找合适的产品，咱们做新车拆解。虽然没有耐久性拆解测试研究车辆的耐久性可靠性，但是新车拆解也会有很多深入的发现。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我们的内容。